当地时间5月20号，乌克兰当选总统泽连斯基在议会宣誓就职，任期5年。当天上午10时，就职仪式在议长帕鲁比的主持下开始。泽连斯基首按乌克兰宪法宣誓，接受权杖、印章等总统象征物，随后在议会发表简短讲话。泽连斯基表示，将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，维护民族统一。他表示，将努力在乌克兰顿巴斯地区，包括顿涅茨克州和卢甘斯克州，实现真正的和平。泽连斯基表示，将很快解散本届议会，并警告现任政府高官，最多还有2个月的在岗时间。此前，乌克兰于3月31号和4月21号举行2轮总统选举投票。4月23号，乌中央选举委员会正式宣布泽连斯基当选乌新一届总统。